好久不见的香港女星梁洛施，她在演艺圈消失5年，现在呢要复出了。现在看起来应该是25岁左右，但是呢好像比实际年龄显得苍老许多。5年前她会消失呢，是因为跟香港富商李泽楷交往，后来呢也替李家生了3个儿子。本来大家都以为她从此之后飞上枝头当凤凰，但没有想到李泽楷不但没娶她，甚至两个人还在前年惊爆分手。事后呢，梁洛施她就到加拿大去住了。现在复出，当然很多的媒体都会问她家庭问题，而她只说自己很爱小孩，而且现在的她很快乐。消失在镜头前长达5年，香港女星梁洛施首度复出大荧幕，打扮朴素，看得出来历经风霜。有了小朋友以后就身体不同了。特别跟小朋友吃很多，所以而且现在出来工作，就要开始减肥。讲起话来有点紧张，甚至一度语塞。6年前和香港富商李嘉诚的2儿子李泽楷热恋交往，梁洛施先后替李家生了3个金孙，但两人不但没结婚，还在前年惊爆分手。豪门少奶奶宝座梦碎，外传她拿了5亿港币移居加拿大，2年后选择回归演艺圈。不会，小朋友，我妈妈还有爸爸会照顾。那有什么要分享？我很快乐，我很快乐。身高172公分的梁洛施，父亲是葡萄牙人，但在他1岁时就病逝，从小家境清寒，12岁辍学进演艺圈，5年内拍了10部电影，除了和杨丞琳饰演同志恋人，还曾进军好莱坞接拍《神鬼传奇3》。就在演艺事业高峰时，他爱上富商李泽楷，外界原以为他飞上枝头当凤凰，没想到最后却是分手收场。你的生活的经历一定要够丰富。梁洛施在新电影中饰演一名画家，在绿岛和张孝全、柯宇伦相识相遇，3人一起面对瓶颈和困难。新片将在下个月开拍，剧情或多或少都有如他的人生翻版。同乐新闻陈怡、黄一鸣 SNG 小组在台北报道。